这是大型的案发现场，猎物被穿成风干肉串晾在树上，这可不是老鹰的杰作，而是鸟界头号屠夫的日常操作。它就是大名鼎鼎的伯劳鸟，民间俗称胡布拉。别看它个头跟麻雀差不多，长得眉清目秀，实则是个面善心狠的主儿，领地意识强到针插不进，水泼不入。任何动物只要敢误闯它的巢穴范围，哪怕只是路过打个酱油，都可能瞬间沦为它的尖嘴下亡魂。半小时前还活蹦乱跳的小老鼠，转眼就被挂在了树枝上。伯劳鸟屠夫的名号可不是浪得虚名，他把猎物穿刺在荆棘尖刺上的操作，简直是针尖上挂肉，够狠。这可不是他有什么怪癖，一来能防止食物被其他小偷顺走，二来方便撕咬进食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些挂满枝头的战利品是雄鸟求偶时最硬的财力。发情期的雄伯劳那真是为了娶媳妇拼上半条命，他会没日没夜地四处捕猎，把抓到的虫子、蜥蜴甚至小蛇整整齐齐挂在自己领地的显眼位置，活像个开野味杂货铺的老板。科研数据证实，谁挂的猎物数量越多，体型越大，谁就越容易获得雌鸟的青睐。毕竟在弱肉强食的野外，能打的老公充足的存粮才是全家活下去的最大保障。很快，一只雌鸟被这满枝头的聘礼所吸引了过来，雄鸟看见后那是笑开了花。雌鸟对这位捕猎高手也是情投意合，就这样他们相爱了。自此后，雌鸟会安心在家孵蛋，雄鸟则继续外出打猎，把猎物挂在巢穴附近的尖刺上，随用随取。只不过伯劳鸟不是每一次捕猎都能全身而退，这一次他发现了一只蜘蛛在岩石上不停地挪动。经过观看后，他觉得四周非常的安全，于是毫不犹豫飞了过去。然而等待他的却是一张蛇嘴，原来这是朱维尼蕨葵，它的尾巴能够模拟成为一只会移动的蜘蛛。伯劳鸟做梦都没想到自己会落得如此下场。14天左右，光秃秃的雏鸟破壳而出，全靠父母含辛茹苦的喂养。再过半个月，小伯劳鸟就能离巢试飞，青鸟还会再带它们1至2周，手把手传授捕猎和挂肉储粮的独门绝技，直到孩子们能自食其力。伯劳鸟的挂肉彩礼，这看似奇葩甚至残忍的行为，背后都是动物们刻在基因里的生存智慧。为了活下去，为了把血脉延续下去，他们都拼尽全力。